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2023年10月23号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63篇第1节到第8节，出埃及记40章34节到38节，启示录18章第1节到第10节，19节到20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级分享的主题是云彩大调咧。昨做这个信息，咱有讲到上帝的同在，伊甲咱同行。伫出埃及记的记载内底，上帝的同在同行是透过暗暝的火条以及日时的云条来表达。云彩伫旧约的圣经内底，记载呢，通常是代表上帝的临在。上帝也出现伫西奈山的云彩的中间，就将上帝差遣摩西正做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的仆人了后，上帝就一摆搁一摆透过云彩来保守带领，并且为着以色列人来征战。出埃及记第40章34节到38节记载着上帝的荣光借着云彩来降临伫以色列的会幕，并且当这个云彩升起来的时阵，以色列人就准备要来出发。云彩安怎行，以色列就安怎对。云彩若停止，以色列人就停止因的脚步，并且安静无声。圣经记载，迄时云彩盖满这个会幕，上主的荣光充满布片。摩西袂当入会幕，因为云停伫迄顶面。佮上主的荣光充满布片，云对会幕升悬的时，以色列人就出发往前行。云若停地，因就无出发。听候到云高升，日时上主的云停伫会幕顶，暝时云中有火。伫以色列全家规个行程，因拢有亲目看到。伫因全部的旅程的中间，上帝拢用是这个云彩甲火条来甲以色列人同在，带领因同行。请咱会记哩，当初时的以色列人并毋是真真正正来认捌上帝，只不过是因拄着困境的中间，因选择来跟对摩西以及摩西所代表的上帝。这一位自有拥有的耶和华上帝，用迄个云彩以及火条来甲以色列人同在，并且带领因同行，前往这个应允之地。云彩代表上帝本身，代表上帝应允的实践，就亲像耶稣基督降生是以马内利应允的实践。伊正做人子，甲世人同在，并且甲世人同行3年，将福音来传予世间人。耶稣基督受洗的时阵，天有开，声音对天顶讲：“这是我所疼的囝，我真爱伊。”后来伫圣经的记载，耶稣基督上天的时阵，安尼讲。耶稣讲到这个话了后，因伫咧看的时，受接上天，有一片云甲伊接去，因就看袂到。因还伫注目看天的时阵，忽然间有2个穿白衫的人徛伫因身边，讲：“加利利人啊，恁哪徛伫遮伫看天？这位离开恁受接上天的耶稣，恁看见伊安尼上天，伊嘛会安尼过来。”
这是《使徒行传》第1章第9节到11节的记载。耶稣基督传福音的3天的中间，伊所传的就是迄个死搁活的福音。也亲像保罗伫罗马书第6章第1节到14节伊所讲的，就甲基督同死，搁同搁活。经文的中间提到讲，借着耶稣基督的死，一摆就将这个罪甲伊压制掉咧。互信的人拢会通甲罪来断绝关系，并且甲耶稣基督来结合，正做为着上帝来搁活。这个罪就是代表着撒旦、恶势力。启示录18章第1节到第10节，提到着一个譬喻性的概念。这个概念就是基督耶稣死搁活的恩典的实践。启示录安尼讲，后来我有看见另外一个天使对天顶落来，伊有大权柄，伊的阳光互地上会光起来，伊大声喊倒落去啦，大巴比伦倒落去啦。这个声正做鬼徛起的所在。一切误会的神的甘露，一切误会的鸟人啊，一切误会佮通得可恶野兽的龙啊，因为咧国拢有啉着这个淫妇淫乱的酒，引起上帝大生气。地上的君王拢有甲伊赢赢，地上的生理人拢有对伊的车花放荡发大财。我阁有听见另外一个声对天顶出来，讲我的子民啊，出来，着对淫妇者出来，才免目着伊的罪，才免互伊的罪害来连累着，因为伊的罪已经累积如天。上帝会记得伊的邪恶，伊安怎待人，着照安尼对待伊。照伊所做的加倍甲伊报应，用伊调和的酒的杯调和加倍的酒互伊。伊捌安怎阳光家己，安怎车花，照安尼互伊痛苦悲伤，因为伊心内家己讲：我坐伫宝座做女王，我毋是寡妇。绝对袂拄着著作寡妇的悲伤，所以伫即日的内底，在下会到，会有死亡、悲伤、饥荒，伊会互火烧灭，因为审判伊的主上帝有大亏力，甲伊行人过车花生活，遮的地上的君王。看到城的火烧的烟，就为着城来悲伤低哭。因看到城所受的艰苦真惊吓，拢徛远远讲惨啊！这个大城，巴比伦这个坚固的城，因为无偌久，你就会受到审判。初代教会并无伫这个巴比伦的统治的下面，圣书会提到着巴比伦的，当然这是一种的类比啦吼。对以色列人来讲，无论是巴比伦或者是罗马政权，拢代表着这个恶势力甲撒旦的权柄。但是借着耶稣基督的权柄，这个代表撒旦的罗马政权，用巴比伦来比喻的，就已经受到上帝的刑罚。也好，那亲像启示录18章20节所讲的，天啊爱欢喜，因为伊毁灭啦，上帝的子民、使徒甲先知啊，都爱欢喜，因为上帝已经替恁伸冤处罚伊啊。伫咱的生命中间，随时拢有上帝的同在；伫咱的生命旅程的中间，也拢有上帝在同行。所以，咱得爱
坚决来倚靠上帝，千万毋通被拍倒。诗篇63篇第1节到第8节。上帝啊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迫切寻求你，亲像伫旷旱无水，我的心神喙焦较无你，我的肉体心无你要到昏去，所以我伫圣所找你，爱看你的权能甲荣光。我的嘴唇要上赞你，因为你的慈爱比性命较好。我要一世人称赞你，要举手求叫你的名。我的心神会满足，亲像享受丰盛的宴席。我嘛要用欢喜的嘴唇唱歌上赞你。我倒伫眠床纪念你，每时逐更嘛想念你，因为你有帮助我。我要伫你的膝骨下欢喜唱歌，我对你对调调，你的正手扶持我。感谢上帝赏赐阮你的应允，赏赐阮恩典，怜悯保守。恳求上帝伫阮的生命的旅程的中间，伫教会建堂的过程的头前的道路，用粉彩，用火条。甲阮同在，带领阮同行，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。